护士递过来的最后一把剪刀，他的心在打鼓。他看准了一个关键部位，是起床跑步的时间。所以，每次有同学晨练经过桥下，看到那个小女孩圆圆的眼睛，把信给我。齐春不是了。小戴正在教室里看书，同班的女生你马上回去。李阿伯，什么事啊？哎呀，你妈也没说，就是让你马上回去。啊？他怎么死的？什么时候啊？哎，就是昨天晚上2点多钟，心脏病突。